我们现在走里面去哈，哎呀，一股那个凉的感觉，真的好站在里面不想出来的感觉，很好的。电梯以前嘛，我们进去里头很闷很闷的，现在我们进去10几个人也不觉得闷了。以前进去，哎呦，气都喘不过来。现在嘛，小孩进去嘛，外婆我们不要下电梯，我们多上几趟吧，凉快舒服。杭州裕兴公寓小区是2016年交付的，当时电梯里没有安装空调。6月初，小区22部电梯的空调全部安装完毕并投入使用。这些改变，业主们都说要感谢小区业委会主任，很多居民习惯称呼他树哥。夏天炎热，电梯里10几个人乘一起的时候，那个闷的程度啊，历年在那个业主的这种 QQ 群啊、微信群里面，就是业主对这一块的反馈就是需求比较大。那么我做了业委会主任以后啊，做了个预算，了解了各方面空调的这种需求，加上空调实际需要花多少钱这种预算，我觉得我们经营性收入可以承受的时候，那么我就赶紧做。我们的业主对这一块的需求，就包括我公示以后，没有一个人反对。树哥介绍，从方案公示到空调安装完成，前后不到2个月。现在走进小区的电梯，清凉感扑面而来。现在跟外面温差还是很明显的啊。那在这个夏日，杭州气温也是比较高的。那你业主尤其晚上回到家的时候，走进点这个凉爽感，对他的生活体验是肯定有很大区别的。温度我们也是根据逐段每个单元业主具体需求去具体调整的。小区物业的朱经理介绍，每天早上6点半到晚上10点半，电梯的空调就会开启。经过测算，每户小区业主每年需要多交40块钱左右能耗费，电梯空调的安装费用则全部使用小区经营性收入。为了增加收入，在小区的电梯里也增加了一些广告。对于这样的做法，业主们都表示理解。他们的意志就是说，喜欢绿草如茵，对吧？喜欢那个凉爽的那个电梯间。那么，电梯广告作为营收的一部分嘛。那话说回来，如果没有的话，这个你想小区里做更多的改造，也没有那么多钱。他们甚至我们的业主就说，广告你可以选择不看嘛。提起自己的小区，树哥难掩自豪之情。他说，已经有20多个小区的业委会主任来参观学习过。记者也走访了附近的几个小区，其中不少电梯没装空调的居民和物业也谈到了这样的意向，但具体实施还需多方商讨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